霍总，刚得到确切消息，二爷那边已经联合了董事会的3位大股东，准备在明早9点的集团周年会上正式发难。他那点底牌，我还不清楚。这次不一样，二爷拿出了老太爷生前立下的那份秘密遗嘱，遗嘱附加条款明确写着，如果您在32岁生日前不能诞下霍家嫡长曾孙，将自动交出集团最高决策权。明天就是你30岁的生日。二爷就是想打我们一个措手不及。现在离明早9点只剩不到12个小时，我们去哪里变一个妻子和儿子出来？怎么回事？霍总，前面是个夜市，好像有人在打群架，把路彻底堵死了。按喇叭，让他们滚！啊！小畜生，你说狗的！你今天打我妈咪，我记住了。等我长大了，我一定把你欠我们的连本带利全讨回来。这孩子的眼睛太像了。霍总，那个小孩怎么长得跟你小时候一模一样？林特助，你不是问我去哪儿变一个儿子出来？还长大，老子现在就弄死你！下车。住手！这股气息为什么会这么熟悉？你是谁？哎呦，谁他妈敢多管闲事啊！简直是完美的替身。有这张脸在，明天董事会上那帮老狐狸，谁敢怀疑这不是我霍尘渊的主意？小孩，想不想让这些人这辈子都不敢再欺负你？想，但天下没有免费的午餐。你想从我们这儿得到什么？给你们100万。什么？代价是你做我名义上的妻子，让他扮成我的儿子。我能给你们来自霍家的顶级庇护，你们则要同我出席明天的家族宴会。妻子和儿子，可是我们根本不认识。你他妈算老几？这娘们欠我50万，今晚必须跟我走！我赶时间，你只有10秒钟考虑。10秒后我上车走人，你们母子继续留在这里，任由这个赌徒把你们卖掉。10、9、3、2。我答应你。林特助，带夫人和小少爷上车。我答应你。100万，老板，您刚才说100万买断他对吧？我同意，我是他亲爹，这钱您给我，人您随便带走，想怎么玩怎么玩。林特助，给他支票。拿了钱，立刻滚！从今往后，这对母子的死活跟你们沈家再无半点关系。再敢出现在他们面前，要你的命！是，老板您放心，他以后就是您的狗，死活我都绝不过问。耀祖，走，快走！不，这不是救赎。这个人太可怕了，比沈志强那种地痞流氓危险1万倍，不能跟他扯上关系。我反悔了，我不答应！把我们当成物品一样交易，你和他有什么区别？钱我会想办法还你，但我们绝不会跟你走。小宝，我们走。让开！光天化日之下，你们想绑架吗？
霍总，二爷刚刚发来的信息，董事会那边已经开始提前串联了。陈渊，明早9点周年会，记得把集团公章带上。30而立，没有子嗣，就该退位让贤了，别让老太爷在天之灵不安。老狐狸，这是下最后通知了。时间来不及了，不管这女人是谁，这小子的脸就是明天早上砸碎那帮老东西如意算盘的最强武器。我霍晨庸付了钱的筹码，还从来没有能自己走掉的。把夫人和小少爷请上车。放开我！你们这些疯子！救命啊！既然那100万让你觉得屈辱，那我们换个方式，签了它。这是什么？一份雇佣合同，帮我应付明天的局面，假扮我的妻子，他假扮我的亲生儿子，酬劳1天10万。先生，你是不是有妄想症？我连你叫什么都不知道，凭什么要配合你演这种无聊的戏码？凭你别无选择。有钱了不起吗？有钱就可以随便践踏别人的人生。我告诉你，我沈念虽然穷，但绝不出卖自己，更不会拿我的儿子去当你们有钱人内斗的工具。沈念是吧？你以为你还有拒绝的资本吗？开门，让我下车！你现在下车，能去哪儿？回那个到处漏雨的长根村。你那个赌鬼父亲刚才的话，我听得很清楚。明天中午12点，他就会带着人把你绑去卖给一个瘸子。你觉得就凭你一把漏桶，护得住你自己，还是护得住他？就算你拼了命逃掉，你儿子呢？他刚才脖子上挂着的存钱器碎了，那是他下个月的幼儿园学费吧？没有钱，没有权，你拿什么保护你的孩子？靠你在夜市里颠勺，还是靠你那可笑的骨气？是啊，我能去哪儿？明天赵瘸头再带人来，小宝怎么办？我不能让小宝被卖掉，绝对不能。怎么样，沈念小姐，想好了吗？成交。小宝，你干什么？大叔，你手上戴的这块表是的星空限量款，起步价1200万。你能戴得起这种表，说明你非常有钱，而且非常有权。不过1天10万，买我们母子俩给你挡枪，是你赚大了。看你印堂发黑，面瘫又冷血，肯定很缺老婆。这单生意我们接了。哦，你就不怕我把你们卖了？哼，你要是敢欺负我妈咪或者敢赖账，我就去你公司大楼底下抱着你的大腿哭。我就告诉所有记者，你始乱终弃，抛妻弃子，连亲生儿子的奶粉钱都不给。我看你明天怎么收场。好，一言为定。林特助，通知庄园，少夫人和小少爷今晚回家。这女孩怎么感觉在哪里见过？霍总，这裙子太紧了，而且有点露，我能不能换一件？霍家的少夫人不能穿得像个在菜市场讨价还价的大妈，这件勉强能看。哇，妈咪，你好像童话里的公主。大叔，
你眼光不错嘛，我妈咪是不是把你迷倒了？你的耳朵都红了哦。林特助，把车开过来。记住合同上的条款，今晚不管发生什么，你都只能是我霍沉渊深爱了6年的女人。演砸了，不仅100万没有，你父亲明天就会收到赵瘸子的定金。你放心，拿人钱财，替人消灾，我绝不会让你的30亿打水漂。大少爷回来了。哟，大哥，你这是从哪家夜总会带回来的野花啊？怎么还买1送1，带了个拖油瓶啊？哎呀，这什么味道啊？就算喷了再贵的香水，也掩盖不住这股子穷酸的地摊味儿。演砸了，你父亲明天就会收到赵瘸子的定金。怎么，还是个哑巴？大哥，明天就是周年会了，你就算为了应付爷爷，也不至于饥不择食到这种地步吧？家里来客人了，怎么都没人告诉我这个老头子？爸，您看看陈渊干的好事，明天就是决定集团归属的周年会了。他为了保住总裁的位置，居然不知从哪找了个不三不四的女人，还带了个来路不明的野种回来糊弄您。是吗？陈渊，这是怎么回事？爷爷，她叫沈念，是我6年前在国外相恋的女人，这是我的亲生骨肉，您的曾孙儿。亲生骨肉，谁能证明？说不定是这女人跟哪个混混生的，拿来冒充我们霍家的血脉。爸，这种野种绝不能进我霍家的大门。老爷爷，你就是我爸爸的爷爷吗？这孩子，刚才那个坏大叔说我是野种，可是我妈咪说了，我长得像爸爸，爸爸长得像太爷爷。如果我是野种，那爸爸是什么？太爷爷又是什么？不过我觉得太爷爷比爸爸帅多了，太爷爷像大将军一样威风。哈哈哈哈哈哈！建国呀，这小子的嘴皮子可比你利索多了。既然带回来了，就先入席吧。是不是我霍家的种？后面验了 DNA， 自然见分晓。大嫂，刚才在大厅是我不懂事，多有得罪。这碗燕窝我亲自端给你，就当是给你赔罪了。大嫂，你怎么连个碗都端不稳啊？你烫到我了！真是不懂规矩，毛手毛脚的，像什么样子？天哪，大嫂，你知道你弄脏了什么吗？这可是爷爷最喜欢的波斯手工地毯，价值300万。你把你那个破摊子卖了都赔不起。是你故意泼的。我故意？这里是霍家，不是你那个脏兮兮的城中村，弄脏了东西就要清理干净。下等人就要干下等人的活，你现在立刻跪下，用手把地毯给我擦干净，否则你今晚休想走出这个大门。怎么不愿意？陈渊，这就是你找回来的好女人，连这点规矩都不懂，怎么配做霍家的当家主母？看来那些老话还是说得对，麻雀永远变不了凤凰。不许欺负我妈咪，你这个坏女人！如果我现在反抗，契约就会作废，那100万没了，明天赵瘸头就会带着人去抓我，小宝会被卖掉，我不能连累小宝。好，我擦！
算什么东西？也配让我霍沉渊的女人给你下跪？我霍沉渊的女人，霍家的当家主母，就算把这座老宅拆了听上，也轮不到你们来教规矩。沉渊，你这是干什么？为了一个外面的女人，你连长辈都不放在眼里了。二叔，长辈就要有长辈的样子，再敢动他一根头发，我保证，明天滚出霍氏集团的不是我，而是你们。心跳好快。得意什么？不过是个没教养的野女人，生出来的也是个没规矩的野种。太爷爷，二叔和这位阿姨是不是很穷啊？哦，小宝为什么这么说？刚才在客厅，二叔跟别人说霍家最近生意不好，他手头很紧，连换车的钱都没有了。可是二叔手上戴的那块手表是理查德米勒的骷髅头限量版哎！我在夜市看胖叔叔卖过假货，胖叔叔说真表要1500多万呢。二叔的表亮闪闪的，肯定是真表吧？这孩子胡说八道什么呢？我这是个高仿 A 货，朋友送着玩的，我现在哪买得起1000多万的表啊？爸，您别听小孩子瞎说。是吗？是高仿吗？可是刚刚我上洗手间路过二叔的书房，门没关紧，我看到二叔桌上放着一份海外设备采购单，采购单的第3页，付款方是霍氏集团旗下的一家建材公司，收款方是瑞士的一家空壳贸易公司，名字叫 Star T。 巧的是，那家卖手表的顶级表行母公司也叫 Star T 哦，而且采购单上的金额正好是1580万，1分都不差呢。二叔，你买高仿表还要用公司的钱去瑞士买吗？你个小畜生，血口喷人！爸，你千万别信，这肯定是陈渊叫他这么说的，这是陷害！闭嘴！老李，立刻带人去建国的书房，把那份采购单给我拿下来，马上核对账目。老爷，查清楚了，小少爷说的一字不差。二爷确实利用海外采购的名义，挪用了1580万公款，起到了瑞士的账户。畜生！你口口声声说公司效益不好，逼着陈渊交出大权，你自己却在背后像只老鼠一样挖霍家的墙角，中饱私囊去买几千万的破表。爸，我错了，我一时糊涂啊，爸，您饶了我这次吧。陈渊，按照集团规矩，挪用公款怎么处理？革除集团内一切职务，收回管理局，移交司法机关。而这一切，仅仅是因为一个5岁小孩的几句童言不计。过目不忘，心思缜密，一击必杀，这简直就是陈渊小时候的翻版，甚至比陈渊还要妖孽。这是天佑我霍家呀！好孩子，真是太爷爷的好曾孙，你今天可是帮了霍家一个大忙啊！原本只是来演一场戏，却没想到
儿子竟然直接把霍家的天给捅破了。今天趁着大家都在，我宣布一件事，为了庆祝我的好曾孙认祖归宗，我决定从我名下的个人股份中抽出5%的霍氏集团股份，直接转让给小宝，作为他的曾孙见面礼。5%的霍氏股份，那是整整300多亿的真金白银啊！一个在夜市里长大的来路不明的穷小子，仅仅用了1顿饭的时间，就跨越了无数人几辈子都无法企及的阶层，瞬间变成了身价100亿的超级富豪。100万的契约变成了300亿的股份，这世界疯了吗？凭什么一个野种竟然拿到了比我还多的股份？断人财路如杀人父母，霍尘渊，你以为你赢了吗？只要这个小畜生被证实了，股份依然是我们二房的。我要让他们母子绝对活不过明天。一场更加血腥、更疯狂的杀戮阴谋，在这极度的财富刺激下，悄然拉开了帷幕。5%的股份，整整300亿，老爷子真是老糊涂了，竟然把霍家的半壁江山给了一个来路不明的野种。爸，这绝对是霍尘渊找来的演员。你想啊，那个女人一身穷酸气，连买件衣服的钱都没有。霍尘渊怎么可能跟这种底层垃圾生孩子？说得对，尘渊这小子有洁癖，绝不可能碰那种女人。那个小野种，最多就是长得有点像罢了。只要我们能拿到那个小鬼的 DNA， 证明他跟霍家没有半点血缘关系，那他们母子就是诈骗霍家财产。不仅那5%的股份得吐出来，霍尘渊也会因为混淆霍家血脉，彻底失去继承权。爸，交给我，他们今晚就住在2楼的客房，我现在就去弄。拿到了，霍尘渊，我看你这次还怎么反身。这个丑阿姨，拔头发也不知道轻一点，想拿我的头发去做亲子鉴定？去吧去吧，反正我也不知道我亲爹是谁。大叔既然敢花1天10万雇我们，肯定早就安排好了后手。本宝宝就看你们怎么自己挖坑把自己埋了。李医生，这是你要的100万现金，密封袋里一根是霍尘渊的头发，另一根是那个小野种的。二爷，您放心，这加急的 DNA 鉴定我亲自做，绝不经过其他人的手。还有，你给我听清楚，我不管机器检测出来真实结果是什么，哪怕他俩的 DNA 有99%的相似度，你出具的最终报告上也必须清清楚楚的写着确认无血缘关系，听懂了吗？懂。你要的是一份非亲生的报告，包在我身上。霍家二爷这是下了血本要整死大少爷，我倒要看看这小鬼到底是不是霍尘渊的主。反正真报告我自己销毁，假报告交差拿钱。霍先生，您的茶。如果没有别的事儿，我先回房休息了。明天就是周年庆，我得保持好状态。
站住！你干什么？怎么不早说？他这是在关心我吗？明天的周年庆会有无数双眼睛盯着你，霍家的当家主母身上不能有这种难看的伤痕，这会影响我的计划。沈念，你清醒一点，别忘了那100万的契约，你只是他花钱雇来的挡箭牌。谢谢霍总提醒，拿钱办事，我懂规矩。这女人整得我心里好烦。二爷，这是您要的加急鉴定报告。好，太好了，这就是霍沉渊的催命符。爸，记者和董事会的股东们都已经入场了，我爷也到了。走，今天就要让霍沉渊和那个贱女人当着全城媒体的面身败名裂。我要让他把吃进去的股份连本带利的吐出来。霍沉渊，尽情享受你最后的风光吧，下一秒我就要让你跌入地狱。各位观众，霍氏集团30周年庆典现场，霍总终于现身了！而且，我的天，他身边居然带着传闻中的神秘妻子！别怕，抬头，今天有我在，整个京圈都要仰视你。各位记者叔叔阿姨，记得把我妈咪拍得漂亮一点哦。我妈咪胆子小，你们要是吓到她，我爹地可是会扣你们奖金的。小少爷太可爱了吧！这里面是100万现金，只要你们今天按我说的做，把事情闹到全网皆知，事成之后，我爸再给你们500万。霍小姐，您放心，那个小贱蹄子是我生的，我今天就是豁出这条老命，也得把她从那有钱人的台上拽下来。就是她自己吃香的喝辣的，连我娶媳妇的彩礼钱都不给，这种不孝女就该被唾沫星子淹死。我带你们上去，走货梯，直接到宴会厅正门。记住，怎么恶心怎么骂，千万别给他留面子。拿好你的证据，去吧。沈念，老子的摇钱树，你跑不掉的。霍总，外界一直有传闻说霍太太出身平民，甚至连大学学历都没有。请问霍家这样的顶级豪门是如何接纳这样一位没有任何背景的当家主母的？背景，我霍沉渊的名字就是他最大的背景。霍家不需要靠联姻来巩固地位，我太太只需要做她自己。今天当着所有媒体的面，我宣布，沈念是我霍沉渊唯一的底线，谁敢质疑他，就是与整个霍氏宗团为敌。哪怕知道这是在演戏，他也把我保护得太好。我妈咪是世界上最棒的妈咪，你们这些坏人不要欺负她，不然我长大了把你们公司全买下来。捧得越高，摔得越惨。沈念、霍沉渊，你们的好日子要到头了。沈念，你个不孝女，亲爹在外面连饭都吃不鲜，你在这穿金戴银装阔太太。干什么呢？这里是私人宴会，
没有邀请函，给我滚出去！滚开！瞎了你的狗眼！老子是来找我亲妹妹的。台上那个霍太太是我沈耀祖的亲妹。哎呦喂，没天理啦！大家快来看啊！亲生女儿飞上枝头当凤凰，就不认亲爹了。这就是你们霍家高高在上的总裁夫人。天哪，这要饭的是谁啊？霍太太的亲爹？这也太跌份了吧！霍家怎么找这么低贱的亲家？你们怎么会在这里？我怎么在这里？你个没良心的白眼狼！你以为你穿上这身皮就干净了？你们都被他骗了！他算什么好东西？6年前他就不三不四，未婚先孕，生下个不知道哪儿来的小野种，他就是个倒贴的破鞋。你刚才叫我太太什么？有种再说一遍。这位先生，您刚才说霍太太未婚先孕，请问你有证据吗？这事关霍氏集团继承人的血统。证据？老子有的是证据，拍下来，马上发到咱们老家宗人群和他以前的大学同学群里，让乡亲们和老同学都看看，这就是那个装清高的沈念，连亲爹亲哥都不管，自己在豪门吃香喝辣的烂货。大家看清楚了，这是他当年欠我们家的彩礼钱50万，他为了自己撬货，把家里掏空了，现在我儿子连媳妇都娶不上。你胡说！那根本不是彩礼，那是你在赌场的赌债。你们6年前为了50万，给我下药，要把我卖给一个有家暴倾向的老头。你放屁！天下哪有爹害女儿的？明明是你自己嫌贫爱富，跑去给有钱人当小三儿。马上给我转50万，不，500万，不然我现在就点击发送，让你在这个圈子里彻底身败名裂。你要钱是吧？拿钱了，这财阀总裁果然怕丢人，要拿钱封老子的口了。哎呀，嫂子，不管怎么说，这也是你亲爹，你就算再嫌弃他们穷，也不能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撒谎不认人啊！你这样绝情，不是打我们霍家的脸吗？小贱人，听到没有？今天你要是不把钱乖乖交出来，老子就当着全网的面替霍家教训你这个不孝女！妈咪，小心！不许碰我妈咪！你这个坏人！小野种，老子连你一块打！谁给你的胆子，用这只脏手碰我儿子？哎呦呦！放手！我可是沈念的亲爹，你敢打老丈人？老丈人，你也配？既然管不好自己的手，我不介意帮你废了他。打人啦！千亿总裁殴打岳父啦！记者朋友们都拍下来啊！霍家就是这么草菅人命的。霍晨渊，你再有钱又怎么样？现在是法治社会，你今天当众打伤我爸，如果不赔个5000万医药费，我就把这视频发到网上去，让你们霍氏集团的股票明天就跌停。你们疯了吗？这是敲诈！我的手要断了，霍爷，我错了，轻点儿。5000万，霍氏集团的声誉，在你们眼里就值这么点钱？想要钱，我成全你们。
这张卡没有密码，里面有100个亿。我操，多少？100亿！霍总疯了吗？真要给他们100个亿吗？爸，我们发财了！100亿，我们沈家这辈子都不愁了。我就说这些有钱人最怕丢面子，随便一吓唬就给钱了。霍先生，你不能！拿好这张卡，因为这是你们下半辈子的买路钱。你什么意思？这张黑卡绑定的是我个人的信托基金，没有我的授权，任何人拿走这张卡都属于非法侵占。你们刚才当着全城媒体的面用视频威胁我，现在你们手里拿的就是敲诈勒索霍氏集团100亿的赃款。敲诈勒索100亿，按照刑法，足够你们在重刑犯监狱把牢底坐穿。不，这是你主动给我们的，我们不要了，卡还给你。晚了，全场的镜头都拍得清清楚楚。保安，报警，把这2个敲诈勒索的罪犯连同物证一起一遍警告。是。不可能，你骗我！不可能，真的，我完了！霍爷饶命啊！妹妹救命啊！我不想坐牢。没事了，垃圾已经清理干净了。打得好，真是不错的英雄救美啊，我的好侄儿。可是霍总，你为了维护一个带着野种的女人，连我们霍家100年清誉和集团的股份都不要了吗？今天是我霍氏的周年庆，你如果喝醉了，我让人送你回去休息。休息？霍尘渊，你少拿家主的架子压我！你以为你随便从街上捡个女人，弄个来路不明的小鬼，就能骗过老爷子，保住你的继承权？完了，6年前那个晚上的男人到底是谁，我都不知道。如果他们当场验血……各位媒体朋友，我霍建国今天站出来，就是要大义灭亲。我手里有绝对的铁证，这是国内最权威的基因实验室出具的加急 DNA 亲子鉴定报告，样本就是霍尘渊和那个小野种的头发。我们今天就要撕下你这个心机女的伪装。保安，把二爷请出去。谁敢动我？马上给我切大屏幕，把这份报告的最终结论投屏到宴会厅最大的 LED 大幕上，我要让全城的人都看看，这到底是不是霍家的种。二叔，刚才被拖出去的人什么下场？你没看到吗？各位，见证真相的时刻到了。怎么回事？怎么回事？停电了！不是停电，灯还亮着，是大屏幕烧了。想欺负我妈咪，没门！我才不会让你们这些坏蛋得逞。妈咪，
小宝怕怕，屏幕里一怎么突然炸了呀？怎么回事？给我切画面啊！结果呢？你是废物吗？赶紧给我修好！我要把那份报告投上去。二爷，不行啊！系统好像被某种极其霸道的病毒瞬间清空了，主板都烧穿了，一时半会儿根本恢复不了。哼！我不管你用什么方法，5分钟内给我弄亮它，不然我拔了你的皮！系统瘫痪，我的安保团队不可能出这种低级失路。是谁在暗中动手脚？二叔，这就是你说的铁证，拿一份假报告黑了自家的系统，就为了在这周年庆上给我泼脏水。霍尘渊，你少在这里贼喊捉贼，一定是你！是你怕那个野种的身份曝光，做贼心虚，暗中让人黑了系统。我做贼心虚？二叔，你要不要听听你在说什么？这里是霍氏集团，我是现任总裁，我要是想拦你，你连这个宴会厅的门都进不来，还需要拔网线这么低劣的手段。霍总说的有道理啊，这手段太低级了。看来二爷真的是为了夺权，什么疯话都说得出来。大屏幕坏了，没关系，因为验不验 DNA 根本就不重要。因为这个女人，她根本就不是什么无辜的单亲妈妈，她就是一个彻头彻尾的骗子！霍小姐，你到底想干什么？我想干什么？沈念，你装的可真像啊！你以为你那点下三滥的手段能瞒天过海吗？拿上来，让所有人都好好看看这位霍太太真面目。沈念，你的好日子到头了。怎么会？6年前那个晚上，那辆车是霍尘渊呢？什么？当年一直查不到的监控，原来一直在霍建国他们手里。各位都看清楚了吗？6年前，我哥的车在雨夜抛锚偶遇了嫂子，嫂子不告而别。我哥这些年一直在找她，而她这个贱女人不知道从哪里得来的消息，早就盯上了我哥，刻意带着一个6岁大的小孩，精准的出现在我哥必经的夜市里碰瓷。不是这样，不是，你骗鬼呢！这根本就是他为了图谋我们霍家千亿家产，精心策划了整整6年的杀猪盘。原来是这样，难怪霍总会突然宣布结婚，原来是被这个心机婊给套路了。真是不要脸，这种猫女就该被抓起来。我没有策划，这都是巧合。爹地，竟有如此巧合。沈念，你到底是个为了生存挣扎的母亲，还是一个为了千亿家产把我当成猎物玩弄于股掌之间的顶级骗子？
霍先生，你说话啊！你明明知道契约是你提出来的，我没有。沈念，你最好给我一个完美的解释，否则我会让你知道，敢把霍尘渊当成猎物杀猪的人会死得多难看。霍尘渊，别人怎么说我不在乎，但我从来没有骗过你。我只问你一句，你信我？信你？沈念，你让我怎么信你？仔细想想，怎么会有这么巧的事？偏偏在我急需一个继承人的时候，带着他精准地撞上我的车。不是的，沈念，你答应我1天10万的契约时，心里想必很窃喜吧？你处心积虑地演了这么久，不就是为了今天？哥，还问什么？这个不知廉耻的捞女，就是拿个来路不明的野种来套路你。我呸！原来如此，在你们这些高高在上的资本眼里，穷人连呼吸都是带着算计的。我以为他至少是善意的，至少懂我作为一个母亲的底线。原来，在你眼里，我只是个为了钱不择手段的骗子。你无话可说了是吗？被拆穿了，连戏都不想演了。辩解？我为什么要向你辩解？霍尘渊，你既然已经在心里给我定了罪，我即便把心掏出来给你看，你也会觉得上面的血脏了你的眼。你不信？沈念，你别在这跟我玩欲擒故纵。欲擒故纵？霍先生，你太看得起你自己，也太看扁我沈念了。霍尘渊，这是你送给我的项链。沈念，你干什么？那可是我们霍家的传家宝，你别想顺走！疯了吗？那可是霍家的传家宝！你们居然敢把霍爷的东西扔在地上！霍尘渊，看清楚，你们霍家的东西，我一件都没拿。你们以为我稀罕你们的豪门，你们以为我图你们的千亿家产，现在带着你们高高在上的优越感和这些沾满铜字味的东西，离我远点。你们霍家的东西，我嫌脏。沈念，你闭嘴！现在轮到我说了。霍尘渊，你给我听好了，你口中找了6年的那个女人是我。6年前那个雨夜，我爸为了50万把我卖掉，我为了躲避追赶，仓皇躲进那辆车，我根本不知道车里的人是你，是你像个疯子一样的要了我。这6年来，我一个人打3份工，在夜市卖热狗。我哪怕生病发烧到昏迷，我也没花过你们霍家1分钱。我沈念虽然穷，但我的每1分钱都是干干净净赚来的。你说我算计你的家产，霍尘渊，你太自恋了。如果不是为了给小宝体验一个完整的家，
你就算把整个霍氏集团捧到我面前，我都不屑多看一眼。沈炼，你别碰我！从现在起，那份荒谬的契约正式终结。霍尘渊，我沈念不欠你什么。站住！你以为霍家是你想来就来、想走就走的地方吗？保安，把门给我堵死，不能让这个满嘴谎言的骗子跑了！沈小姐，得罪了，二爷让你留下。滚开！别碰我！坏蛋，不许碰我妈咪！啊，小兔崽子，松口！你们都是大坏蛋，你们联合起来欺负我妈咪！小宝，你也是坏人，你根本不相信我妈咪，你让我妈咪伤心了。我讨厌你，我再也不要叫你爹地了，我没有你这样的爹地，我不要爹地了。谁再敢拦我，我跟他拼命！站住！你装什么清高？站住！你装什么清高？明珠，你干什么？放手！沈念，你睁大你的狗眼看清楚，这是我哥贴身带了6年的宝贝。是他心里那个白月光留下的信物。我告诉你，你在我哥眼里连这个玉佩主人的半根头发都比不上，你就是个廉价的替代品。你笑什么？霍尘渊，6年前那个雨夜，我被沈家逼上绝路，我以为你是救我的恩人。我把我身上最干净、最珍贵的东西送给了你。睁大你的眼睛看看，我就是你找了6年的那个女人。你就是当晚那个。如果6年前是你，那小宝，那孩子到底是不是我的？沈念，你告诉我，他是不是我的亲生骨肉？霍先生，你刚才不是已经认定我是个为了千亿家产不择手段的捞女了吗？既然如此，这孩子是谁的，还重要吗？不，念念，我错了。别叫我念念，你的深情真让我觉得恶心。小宝只有妈咪，没有爹地。我们走。沈念，简直荒唐！这是我霍家100年唯有之大辱。爸，您别生气，那个满嘴谎言的骗子已经滚了，陈渊也是被他蒙蔽了。你给我闭嘴！管家，把那个东西给我捡过来。爸，大屏幕都坏了，这报告也没必要看了吧？霍家的血脉容不得半点不清不楚。
如果她真的是6年前那个女人，如果小宝真的是我的儿子，老爷，老爷你怎么了？快叫医生！爷爷，哼，霍沉渊，你看你干的好事，为了一个野种，把老爷子气成这样。爸，您别气坏了身子。既然报告证明了那是野种，我们现在就发全网通告，跟那个贱女人划清界限。畜生！你给我睁大你的狗眼看清楚！99.99%，那是我们霍家真正的嫡亲的重孙子，是我霍家名正言顺的血脉。不可能，这怎么可能？完了，全完了。我讨厌你，我不要爹地了！我亲手把自己的亲生儿子和最爱的女人逼进了暴雨里。陈渊，你这个混账东西！你今天就是把命搭上，就算跪在地上求，也要把我的乖重孙和孙媳妇给我求回来！找不回来，你也别回霍家了。我一定带他们回来。99.99%，我的亲生儿子，我找了6年的女人。我讨厌你，我不要爹地了！霍沉渊，你到底干了什么事儿啊？念念，小宝，等我！念念，你在哪里？你瞎了，不要命了！沈念，小宝，念念。我错了，你出来骂我打我都行，求求你让我看一眼小宝。沈念身无分文，小宝还那么小，这么大的雨，他们能去哪儿？万一遇到危险怎么办？念念，小宝。妈咪，快穿上衣服，不要冻感冒了。妈咪不哭，小宝以后去捡瓶子呀，妈咪。好，妈咪不哭，我们小宝最乖了。是霍家的人追来了吗？你们是什么人？
想干什么？大小姐，老奴终于找到您了。你认错人了吧？我叫沈念，我从小在沈家长大，我不是什么大小姐。老奴绝不会认错。刚才霍家那个不知死活的女人开全网直播，老奴在屏幕上清清楚楚的看到了那块缺角祖母绿玉佩，那块玉佩是尹氏第一家族江家主母当年留给您的唯一信物啊！20年前，您被仇家调包流落街头，江家家主也就是您的亲生父亲找了您整整26年，头发都找白了。尹氏第一家族江家，那个传说中掌控着全球经济命脉，连洪家在他们面前都只能算暴发户的恐怖存在。所以，我不是沈家用来换彩礼的工具，我是顶级豪门江家流落外在的真千金。大小姐，这些年您受苦了。从今天起，没有任何人敢再给您半点委屈受，也包括霍家。江家全员听令，接大小姐小少爷回家，恭迎大小姐回家。念念。退后！江家的车队也是你敢冲撞的？那是全球尹氏第一家族江家的族徽，连爷爷都要顶礼膜拜的江家。念念，竟然是江家的人。